欢迎收看聚焦二点零，我是高文英。今天这位权威是全台湾数一数二的老年医学专家啊、提到他人生最骄傲的事情，就是他照顾他的外婆到104岁。因此告诉大家，提醒您第一个肌少症，发现你走路越来越缓慢的时候再来，也就是说失智症还是老化呢？还有老人家摔不得，今天这个叫做保命防跌，欢迎詹鼎正院长来到聚焦二点零。院长你好，欢迎你来。主持人好，对，观众朋友大家好。眼睛闭起来，推他一下，推他一下，好，不能倒，就是一直训练我们平衡的能力，在一个动态的力量之下呢，不要跌倒。吸气，弯腰吐气，哇，碰得到，然后双手着地。外婆每天都踢脚当运动啊，你教她的。哎，那希望这样做一做，脚比较有力，老人家站起来，然后就比较好站起来，这样子。这个数字多少呢？20整。亚洲人的标准哦，希望女生能够大于18。那我有哎。哎，对对，所以我们证明主持人的肌肉是够的。所以如果有一个病人呢，你问他说，哎，今天是民国几年几月星期几？然后通常好失智症他不会跟你讲我不知道，他跟你讲说我都没有在记。保特瓶有一个重量，这可能1公斤2公斤，它可以当哑铃啊，做这个就是骨二头这个二头肌。早上8点，台大竹东分院院长詹鼎正准时现身医院。他的专长是老年医学，诊间外等着他的大多是上了年纪的长辈。啊，我现在讲三个东西哈，啊，你跟着我念，好，然后我等一下还会再问一次哦，好不好？好，脚踏车，脚踏车，红色，红色，快乐。81岁的叶爷爷最近老是忘东忘西，子女担心他罹患失智症，赶紧带他来检查。那我刚才哈问你那三个东西是什么？脚踏车，嘿，红色是，红色还有一个快乐。哦，不错哦，哈，啊，你4分全部答对哈，所以你可能回去跟你家人讲说哈，你记忆没有问题，叫他们不要担心。老人家最怕的除了失智症找上门，还很怕摔倒。像这位74岁的涂阿姨，最近就常常觉得双脚无力。预备，1、2、3，用力。好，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来，那这个我们有一个亚洲版，说男生哦要26，女生要18，哦，那所以那个阿姨19公斤就将将好而已啦，哈，所以阿姨这可能因为太瘦哦，肌肉比较没有力量。所以平常可能要多运动，用握力器检测肌力，还要测走路速度，都是判断长辈是否罹患肌少症的依据。詹鼎正院长照顾无数老人健康，其中还包括他104岁的外婆。PayPal 是什么？节目说分明。好，我们把院长请到了节目现场。哎，院长好，好什么？好警讯的一个讯息啊！也就是说，40年之后，台湾有快一半都是老年人口。对啊，对啊。其实哈，我们这个推估应该还算蛮准的了哈。台湾是一个老化非常快的国家，那所以今年哦，其实有14%是老人。你可能14%没有感觉哈，可是，在2025年哦，离现在才6、7年嘛哈，就会变20%。好，然后我们又刚才讲说，到了2050年、2060年就40%哈。不过之后哈，这个数字就会平在那边哈，就是差不多40%到50%是老人这样子。所以我们要把日子过得好才行啊。没错没错。院长一生非常骄傲，就是说您照顾您外婆到104岁。是是。那个时候是说没看过外婆心情不好。是。但是她是有慢性病缠身，长期重听，不过她都是笑口常开的。哎，所以其实哈，大家可以看看我外婆，我一直觉得她很可爱了哈。那个哎，我这个是坐着跟她拍的，可是我外婆只有131公分。131公分。对，所以你可以想象很娇小、很可爱、很可爱。然后她每天会笑一笑这样，然后她如果那个你跟她。哎，说挥挥手，对不对？哈，他就像那个空中小姐啊，不是选美小姐了哈，他就这样跟你挥挥手啊，好可爱。所以他每天就很可爱的这样看着你，这样好。然后，哎，然后每天他真的是笑口常开，因为他不是听力听不好嘛，可是他每天还是会可以看电视，好棒哦。然后看电视他也看不懂啊，因为他没有受过教育嘛，哈，
跟每天要看的画面这样。那他的饮食，您让他每天三餐都是一小碗公的主食配菜，你看还有一碗汤，对啊对啊，一盘水果，你就是要让他这样吃。其实就是要均衡的饮食了。好，我想这里面因为有饭嘛，好，然后有菜，然后有肉啊，有什么东西鱼啊都要配在一起。好，那他其实都会把它吃完这样子，嘿，可是他也不多吃，他如果说真的吃不完的东西他就不吃了这样子。可是外婆是全口假牙，没办法吃肉，所以你看哦，每天一碗蒸蛋，而且只用蛋白，蛋白蛋黄其实倒还好啦，但是的重点就是说有时候他要肉咬不动，那所以我们可能就要想说换一个东西，比如说鱼啦，或者说真的我们给他吃肉的时候，那就是像小时候我们有吃过那个排骨，这个稀饭，好，那个都可以入口即化。但是外婆每天都踢脚当运动啊，你教她的？哎，啊，这个踢脚也蛮简单的哈，做给大家看一下了哈。它其实就是坐着嘛，好，然后你把脚抬起来啊，好，那抬起来的时候，希望你的这个脚是勾着的，那主要是练这个叫四头肌，好，那当然你要扶着哈，才不会跌倒哈，然后再做15秒钟，再换一只脚。好，那希望这样做一做，脚比较有力，老人家站起来，然后就比较好站起来，这样子。这个是外婆到104岁的养生之道，还有一个是百岁爷爷崔介准，今年已经108岁了。没错，听说他还很健康呢，嘿。然后他都练一套叫做养生功，现在还可以劈腿做伏地挺身，是，那是一个好榜样。对啊，我刚认识他的时候，他是说他，每次他来这个吃饭或演讲哦，他会发给他一张 CD-ROM 哈。就是他自己当模特兒这样子，那这个模特兒他就是，那个每天哦，他做2小时的功哦，从揉耳朵啊，然后揉眼睛啊，然后接下来就是您讲的床上会做运动，好，接下来伏地挺身、仰卧起坐等等哈，我们看到爷爷就在这边，好强，对，这真的是非常厉害，非常厉害，哇，108岁，然后我认识他的时候可能100出头岁哈，那时候我觉得哇，他跟我这个外婆差不多同年哈。然后可是他跟我说他没有用过一张健保卡，哦，这个就太厉害了，是。你说就揉耳朵啊，做这个功啊，每天2小时啊，是，有没有好，有没有在床上好，哎，我们都看到说这个真的是，嘿，哦，好强哦，每天练习啊，你完全看不出来他这个时候已经100多岁。啊，真的，真的看不出来，这勇敢啊，就勇敢。我们说成功老化有4大口诀，我们要把它记下来。这4大口诀包含健康不生病，是，然后还有生子生小病啊，然后小病不变大啊，然后大病不致命，这样子，嘿，是。成功老化，请你这么做，第一个良好的生活习惯。所以院长，您是说不要抽烟，要有规律的作息，预防跌倒跟适度的运动。是。再来要早期诊断，控制慢性病。再来你要积极的投入生活，是退而不休。是。首先我们在讲说台湾的肌少症啊，到底肌少症它会有一些什么样的症状，例如说毛巾拧不干啊，或者是从椅子上直接站起来站不起来，那都是肌少症。我们先讲说肌少症哈，这个可能大家没有什么听过了哈。肌少症，大家顾名思义就是肌肉变少的意思哈，所以表现当然就是比较没有力哈，或是比较慢。好，那所以就我们常见的情况会是这样。所以刚才主持人特别讲哈，比如说我扭毛巾嘛哈，啊我就没有力量扭不干，或是花瓜有没有不是爱滋味啊，哎，啊结果我打不开。啊，那个就代表你手可能比较没有力，这样子，好，是这个就是肌少症的一个表现。好，当然我们还需要经过测量，哈，才知道说有没有达到肌少症的标准，这样子。我们需要恐慌吗？因为看到这个数字是，其实所有的测验都是有一个数字的，哈。不过我们如果看这个，哈，这个肌少症，顾名思义来看，这2块肌肉最简单了，哈，这个是年轻人的肌肉，哈，你会觉得非常的饱满，对，哈。那这个是这个老年人的肌肉，老年人的肌肉啊，你会觉得说，哎，里面五花变多了，它的油变多的，肉变少了。当肉少到某种程度，那你的表现就会变差。好，那这里面的统计当然是说看你用什么标准，不过有一些标准的推估是说全台老年人可能有50万的老年人可以达到这个肌少症的标准，那这样就不会很少，就差不多有1/4这样子，是。所以大家有可能是肌少症吗？或是自己的爸妈是肌少症吗？是，这是可以做测试的耶。肌少症最主要的2个这个表现，好，我们刚才有讲说一个是没有什么力量嘛，对，所以没有力量我们等下可以用握力器来测。
第二个是说是不是你走不快，走路越来越慢，那就是我们可以这个做这个5公尺啊或10公尺的行走，然后看你1公尺走多少的速度，来做一个检测。为什么感觉呼吸越来越大声？也可能是肌少症。呼吸忽然越大声是这样子的，是我们的肌肉不是只有脚跟手嘛，好，你呼吸也可能需要有点肌肉，好，所以如果说你的肌肉非常没有力，当然你就要很费力的呼吸，好，那所以也可能是一种表现，这样子是。千万不要轻忽这个肌少症，是是。院长，您旁边有这个检测的机器，我们来看一下嘛，好，是。那这时候当然不是考我了哈，对不对哈？因为我能够来，就代表我一定很厉害哈。所以我们来教一下那个我们的主持人哈，我们示范一下哈，就是原则上是用你这个惯用手哈，惯用手就是比较厉害那一只手好，然后我们做的时候就是用力把它这个捏一下就好哈，就是那我们等一下再来看这个主持人有多少的公斤数，好不好？我现在都没有捏好，那我们就交给主持人喽。好，惯用手是右手，惯用手，然后保持这个垂直，好，垂直，保持垂直，是好，然后我们就用力的捏一下，这样就好了。好，好，那我们请这个摄影大哥稍微看一下这个数字多少呢？20整。哦，20整，好，是。那我们刚才有讲哦，就是说，亚洲人的标准哦，希望女生能够大于18。那我有哎，哎，对对，所以我们证明主持人的肌肉是够的，这样。OK， 是是是。但如果说家中的长辈透过这个测试发现低于18，是，那就要小心，就代表说他是某一项就不及格了，这样子。啊，假设我真的不及格的话，是，那我要摄取一些什么东西呢？我们一般来说哈，所有的肌少症的治疗就2个大原则哈，第一个就是多吃蛋白质，好，那第二个就是多运动。那而且是要一面吃蛋白质一面运动，好，那我们常常讲说，如果你只有吃肉，蛋白质大部分是肉嘛，好，吃肉补肉，对不对？可是吃肉的时候要补肉要配运动，如果只有吃肉然后没有运动，那长的是肥肉，这样，那你要吃肉然后加运动才会变肌肉，这样子，好，是。怎么吃呢？像这个对抗肌少症是老人要比一般人摄取更多的蛋白质，不过院长说实话我觉得你要英法族每天吃到这个东西超过我一周的分量，其实没有想象那么多啦，我们所谓的这个每公斤体重1到1.2克的这个蛋白质，如果是以一个60公斤的体重，那个以男生的拳头比较大，那一天你差不多吃2.5个拳头的肉啊，这么多，这样有很多吗？我真的一个礼拜吃不到2.5拳头的肉。那吃鱼好了，那鱼的话就是差不多巴掌大，那也就是2.5个的巴掌大的啊，这样子，一天啊，哎，对，一天。北北，还有阿妈，你也可以吃豆腐啊，豆腐，哎，哦，但你一天要吃到2个巴掌大，对，就是其实是配在一起啊。我们每个，比如说你今天吃豆腐算一份，然后这个鱼也算一份嘛，然后再肉也算，所以你可以鱼加肉加这个豆腐，你就不需要永远吃肉嘛，好，这样子哈，反正都是蛋白质就可以了，就是混搭啦，是是是。但是你饮法族每公斤的体重就是要摄取1到1.2公克的蛋白质，没错，才不会有肌少症，是是。哇，学到长知识，这个就是饮食。是院长再来哦，有没有练肌力呢？好，那练肌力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方式，好，那当然哈，在我们练肌之前，我们会先提醒老人家，如果你本来没有在做肌肉训练的，最好最好你可以去我们比如说运动中心，现在很多，对不对？找个教练，好，因为其实肌肉训练常常会受伤，那受伤你就不会想做了，那而且有时候伤筋动骨100天，所以你一次受伤你就会搞很久。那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保特瓶，对不对？保特瓶有一个重量，这可能1公斤2公斤，它可以当哑铃，好，所以你这样子啊做这个就是股二头，这个二头肌，好，二头肌，好，那这个可以做，然后再换手。那通常一次要做8到10个 repeat， 好，就是重复，好，然后可能休息一下，然后再来，一天要做3次左右，好，这个是这边手背。那当然你也可以往这个拿这边，好，或者是这边等等，嘿，那所以这个是保特瓶，好。除此之外，我们很常做的东西叫弹力带，好，那弹力带能做的东西就更多了，因为弹力带原则上你把它拿下来之后，它就可以很多的拉，譬如说你这样拉，好，对不对？然后你可以这个如果有一个这个椅子，你可以绑着椅子，那就可以拉脚，拉脚，那拉这个
拉手，那很多地方都可以做，所以弹力带你上去 Google 一下，就很多的这个动作都其实都可以用弹力带可以当做重量来做。我还有一段 VCR， 这个 VCR 也就是如何练肌力。好，第一个动作呢叫做收腹抬腿，在准备的时候请这个两脚与肩同宽，然后两手打直，然后两手交握来，哦，好，那接下来的动作其实非常的简单，就是收小腹，然后这时候呢这个身体一定要保持正直哦，然后你的脚就要抬起来，然后打到你的手，好，然后要做20下，我们请老师示范，1 2 3 4，好，老师一面做，这个重点是身体不能弯曲哦，然后不能往前倾哦，然后就要做20下。那这个动作呢其实可以同时训练你的腹肌还有大腿的肌肉。那第二个动作呢这个比较困难了，是这个靠墙呢深蹲与抬手。那第一个部分呢是要靠墙，那这靠墙的时候你的头还有你的腰你的背全部都要靠在墙上，这完全的贴直。贴完之后呢就慢慢的蹲下来，蹲蹲蹲蹲蹲蹲蹲到做马步哦，哦，这样你有没有觉得整个肌肉都在用力？好，接下来呢再把你的手抬起来，好，抬起来的时候一开始是平举哦，那接下来要往上抬，抬很高，好，然后再放下来，好，再拉上去，那这样总共维持2分钟，好，那你会觉得哇真的有点累，好，那这样子的话呢就会把你的这个手背还有腰还有这个腿所有的肌肉都得到很好的训练，好不好？这是我们第二个动作。好，刚才有人在问到所有的动作要训练几次，那我们一天至少每个动作能够循环3-5次，好不好？看每个人的能力，好，相信你做完之后整个脚就会很累了。好，学起来这是练肌力。再来，院长，是很多爸爸妈妈怕说不晓得这个是老化还是说到底是不是失智症，为什么？因为老是忘东忘西。是，有一个案例就是说阿娇姐，是，她跟同事讲说我刚在路上遇到大学同学，是，但是几天前我们才在同学会遇到，我现在看到她，我认识这个人，糟糕，我记不起她的名字，我跟她寒暄分手之后我才想起她。请问这个阿娇姐她是正常的老化现象还是这是失智症？好，我们先恭喜阿娇姐，这个是正常老化了，不要太紧张。我们其实发现说老人家的记忆力大部分没有变差，他其实但是抓取记忆的能力变差了，所以你如果有用这个电脑的术语来看，就是他们所谓的 catch memory 的，他的那个快取比较差，所以他需要多一点的时间才能够把那个记忆抓回来。所以这时候譬如说我就看到了文英，就想明明文英文英文，可是我的脑袋里就想不起他文英，就脸很熟这样子，可是过了5分钟之后文英两个字就到我脑袋里了，所以我就记起他是文英。所以阿娇姐的想法就是一模一样，所以这样是 OK 的。这样子如果说是最好的聚会忘了去，要去看医生没有去，是原本熟悉的动作没办法做，是不是整间常有的个案就是说他要讲筷子他讲不起来，他一直讲我要那个吃饭的东西，这个就危险了。好，那这种东西其实你就觉得说这种本来 routine 每天日常生活中该做的事情就都没有办法做，那这个就是一个警讯。好，那不过我们常常讲的事情是这样，很多失智症的病人他是没有病逝感，就是他不会觉得失智症。那我以前常常一个笑话是这样，如果有一个病人，然后呢他就坐了捷运，然后跑到台大医院，大家知道台大医院很复杂嘛，然后走到我门诊，然后坐下来跟我说啊，詹医师，我觉得我有失智症，这个病人绝对没有失智症。哦，对，因为那个他已经经历了这么多认知功能测验才能找得到我这样子。可是呢反过来，如果有一个病人是家人带来的，然后我就问他说阿公你要来看什么，他说不知道，我说那你来干嘛，我女儿要我来的。那女儿在那边说她记忆不好，她记忆不好，好，这一种的通常就一定有失智症，因为她自己没有什么感觉这样子。这个是失智症的十大警讯。是，没错。如果有一个病人呢，你问他说今天是民国几年几月星期几，然后通常失智症他不会跟你讲我不知道，他跟你讲说我都没有在记，我都没有在记，对，我都没有在看日历，你就知道这个应该就有问题了这样子。然后再来的话譬如说明明他应该去医院拿药，
哎，可是他都没有去拿，哦，这个可能会有问题，这样子，好，那所以就是譬如说我常常在找东西找不到，哎，这个你说很多人有，可是不是啦，是重要的东西找不到了，好，那这个可能也是有问题的，这样子。那还有一些是这样的，个性改变，好，有一些是本来很温和的变得很奇怪，那或者是本来这个很凶悍的变得很温和，哎，这个也是有问题的，这样子，好不好？哦，个性的改变，是是。院长，所以您请大家说家里面有没有白板，或是你拿纸跟笔，对不对？有一个检查叫做迷你心智测验了，好，那我们今天就先来考一下主持人，好，这个检查也是很简单，一开始吼要问三个东西，好，那我就请这个主持人跟我附送一次，好，脚踏车红色快乐，脚踏车红色快乐，好，那接下来吼我会画一个时钟，这是一个时钟，好，那我会请主持人把1234567891011画上去，好，然后呢，长针短针哦，要写10:20，这样子哈。好，那我们开始画喽，来，好，好，加油。就是10:20，10:20，对不对？好，那其实老人家画这个时间哦，需要差不多就是一分钟的时间。那这一分钟的时间就是让老人家哈知道说，哎，那这个那个记忆哈有没有丧失，这样子哈。我的妈呀，我还真的不知道10:20。哎，主持人不知道怎么画10:20，好，这样好。10:20，10:20，好，嗯，好。那严格说起来哈，主持人这个没有对，因为我刚才说1234567891011要画上去，他没有画，好，没关系，好，我们算他对，好，好。那我刚才讲那三个东西是什么？脚踏车红色快乐。哦，对，好。那我们说那个时钟算一分啊。然后脚踏车红色快乐算一分，所以加起来是4分。好，如果你得分小于等于2分的，就应该来给医生看。哦，好，哦，好，那所以主持人因为刚才比较赶，这个就算3分好了哈，所以还是正常的。这样，恭喜主持人。大家都说吃银杏可以预防失智症，是，哎，答案是没有的。好，这样子哈。那为什么银杏不能预防失智症？当然也是有经过研究。哦，那研究就是说找一群人，那本身都没有失智症，那就有吃银杏比上没有吃银杏，就吃一阵子后发现说，哎，失智症的发生哦，两组是差不多的，好，可是反过来哦，如果找了两组人都有失智症，一组人有吃银杏，另外一组没有吃银杏，隔一阵子之后，他们发现说认知功能的分数有吃银杏的会高一点点，所以银杏是可以治疗。但是不能预防哦，可以治疗，不能预防。好，但是你说效果很好也没有，它有非常轻微的效果，好，所以它可以当作一个药物来使用，但是它不会是主流，好，因为我们其实你如果去看现在治疗失智症的主流，没有放银杏，好，可是有研究告诉我们说，它其实是有一些些效果的，这样子。有一个方式很重要，这个叫做四方格的记忆运动。所以观众想说，哎，你们摄影棚干嘛贴一个十字架？哎，这个玩乐比较重要了。好，我们来看看，教我们啦。好，这个我们这个记忆运动也蛮简单哈，这个是1234，好，大家要记忆哦，1234，所以家里面有胶带，现在赶快拿起来贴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要让大家走一走嘛，好，所以我们就请这个主持人，好，我们就按照我讲的顺序走就好了，好，好，好，来，4321，4321，好，好，这个玩乐度还不错，好，对啊，真的蛮难的了哈。所以在家里面可以陪爸爸妈妈这样玩，对，然后而且他又不是只有这个做记忆训练哦，他还可以走路，好，还可以走路，对，所以这个运动性还蛮强的。好，就2条胶带，我们就多做一些记忆的运动，对，好，好，大家可以玩一玩，感谢院长。我很怕爸爸妈妈不小心做了一件事，叫做摔倒，是因为银发族跟长辈老人家摔不得啊，是，所以这个叫保命防跌，到底要怎么防摔？好，我想很多事情要做了哈。第一个是这样子，就是一个人会摔倒，跟自己的身体情况有关。好，所以呢，一般来说，你要身体尽量越健康越好。好，所以如果你本来有糖尿病的，如果你有中风的，你有帕金森氏症的，这种就要特别小心，因为你就比别人容易摔倒，或者你视力不好的，你就要更要小心。还有呢，第二个是药物，很多的药物其实会增加跌倒风险，譬如说睡眠安眠药，
大家可能不知道说有吃安眠药的比没有吃安眠药的跌倒的风险是增加33倍，33哦，好，不是3倍哦。所以呢，我们会跟老人家说，如果你可以不吃安眠药，就尽量不要吃安眠药。好，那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那再来的话，当然就是环境。好，尤其你是家里的环境，你可能就有一些防跌的一个措施。好，那譬如说，老人家晚上起来，对不对？如果很黑，他可能就容易滑倒。所以我们就是走廊可能有一个小夜灯。好，那或者是说你的浴室可能就有一些防滑的这个可以抓的把子啦，好，等等，好，那这就是家里环境可以做的。那还有就是走路的路上可能尽量不要有一些障碍物。好，那有时候譬如说我们很多的这个管路，好，线很多嘛，好，大家都知道那个什么电脑旁边接一堆线啊，对，好，那你走过去的时候可能就会绊倒，好，所以有些东西都要非常非常的小心，这样子。好，接下来就是一段银发族防摔保命防跌，我没有 VCR。是，老人家哈，如果行动比较不方便，譬如说像我们这位老人家，他就会拿一个这个助行器的时候，他晚上起来上厕所的时候，那有时候就比较危险，因为走路不方便，那走到厕所搞不好就会跌倒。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可能会建议说，那是不是就近就在床边就放一个便盆底，所以他到这边来这个距离就很近，那这样子的话当然他就比较不容易跌倒。助行器如果要上下楼梯的时候，有一个口诀叫有力脚先上，无力脚先下，那这样就比较不会跌倒。然后再来的话，您可以进来说有很多的这个吊把等等，就是让老人家可能坐着的时候，他需要扶着就可以起来。好，那这样的话就是如果他没有力量的时候都有一些支撑。好，那我想这个都是一些无障碍的很基本的观念。好，那要洗澡的时候也是，假设我轮椅在这边坐着，好，那我可以拉着洗澡，好，那要拉着站起来，好，那这些我想都是需要的。侧向的压力，好，我们会往这个地方挤，如果发现这个有打开，膝盖打开的时候呢，这个韧带可能是有松弛的现象。后来我用游泳来锻炼，但是我用蛙式的踩水的方式，结果肿得很非常大，我坐轮椅去新加坡。葡萄糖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治疗，就是它本身是一个信号弹。眼睛闭起来，推它一下，推它一下，好，不能倒，就是一直训练我们平衡的能力，在一个动态的力量之下呢，不要跌倒。外婆每天都踢脚当运动啊，你教她的。那希望这样做一做，脚比较有力，老人家站起来，然后就比较好站起来，这样子。这个数字多少呢？20整。亚洲人的标准哦，希望女生能够大于18。那我有对 对, 對，所以我们证明主持人的肌肉是够的。所以如果有一个病人呢，你问他说，今天是民国几年几月星期几，然后通常失智症人他不会跟你讲我不知道，他跟你讲说我都没有在记。欢迎我们的好朋友复健科医师潘千里潘医师，你好。大家好，我是潘千里潘医师。还有刘浩仪浩仪姐，欢迎你。你好文英，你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聚焦2.0的观众朋友们有福了，因为浩仪姐30年来没有出现在荧光幕上，这是30年来第一次在电视节目出现。是，浩仪姐，粉丝对您最深的印象，浪子英娃、少林、童子功等等啊，哇！而且您过去的剑术曾经得过台北市国术锦标赛的冠军。是的。您可以分享一下吗？关于这个阴阳奇兵跟少林童子功之后，因为您嫁到印尼了，要见你也非常难呢。对，因为我当初我就答应了我的先生，我跟我先生交往7年，我答应他如果结了婚我就退出电影圈，所以我就毅然决然地退出了。但是我练武术其实是从小大概5、6岁就开始练。而且您今天有带作品，也就是说而且是能文能武的画的一手好画，这是您国画到书法都有吗？我年轻的时候画的了，但是我保存起来我一直觉得不满意，后来现在我想我这个年龄了，我觉得我应该要满意了，我没有画得更好，也没有再继续画，我只有写写毛笔，所以我就自己娱乐自己把它裱起来。
书法跟毛笔，还有呢？啊，还有。再让我们多看几幅作品吧。这个是千里马。啊，你好像一次可以画七八个小时。哦，那个不用时间算的，就是喜欢我就一直继续下去，我可以。啊、好漂亮的字哦。啊，希望谢谢。我听制作人讲说，还在学习，还在学习。吃完晚餐之后，然后姐姐就一个人画，画到天亮。对，然后比较夜深人静的时候，比较心平气和啊，可以时间很长的，喜欢。浩伟姐是当年拍戏留下了很多的病灶吗？听说你好像在膝盖跟腰椎是特别严重的。对，以前我们拍戏啊，因为我从小练武术，那个翻滚摔打是经常有的。年轻的时候因为体力很好，所以从来不觉得有什么了不起的大疼痛，就算是骨头被踢断了呀、啊，或者是损伤啊，摔打损伤，都没有什么感觉了，就是哦，就是好上上膏药了，吃吃那个中药就好了。可是发现到了我这个年龄啊，就是过了中更年期以后，我就发现问题开始多了。像我的膝盖，除了有声音之外，我爬楼梯的时候啊，上下就会不自觉的就开始疼痛，那个疼痛不是一下子，有时候就连续好几天。那我的腰椎也是啊，也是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就是动作错误了，或者是太持久的错误动作，它就会痛，而且一痛真的是好几天。哇，潘医师姐姐出了什么样的问题？而且她好像到新加坡去检查，说是膝盖软骨撕裂哦。是。我想这个就是一般我们讲的退化性关节炎。那刚才浩怡姐姐提到，就是它会有咔啦咔啦的声音，会有声音。然后呢，爬楼梯的时候，尤其是在爬楼梯的时候，上下有困难。那其实在一般的传统的医学，或者是我们正统的骨科或者复健科，在检查这个退化性关节的时候，大部分是着眼点是在这个软骨的磨损，也是刚才主持人提到，就是软骨的撕裂。但是这几年的研究告诉我们说，其实之所以会这样松的是因为我们的韧带松掉了。那在过度的使用过程当中，韧带不是一次就撕裂，它是慢慢松掉了。我举一个例子，这是一个我们膝盖的模型，大家可以看到，在这是大腿骨，这是小腿骨。那在大腿骨跟小腿骨中间呢，不管是内侧也好，外侧也好，甚至呢，我们当把膝盖骨打开之后呢，看到膝盖骨的里面还有一个像交叉的这个韧带，我们称为十字韧带。也就是说，我们膝盖总共有四块骨头，彼此之间呢其实是用韧带连接在一起。但是在过度的使用过程当中，或者是反复的受伤当中，它就慢慢松掉。可是很可惜呢，就是我们的韧带其实没有自我修补的能力。所以随着年龄的增长，随着累积的伤害之后呢，这个韧带的松弛就会造成疼痛。哦，所以姐姐可能是韧带损伤，对，关节不稳。是。然后潘医师说还有可能是软骨磨损跟发炎积水。没有错，对。那一般如果说膝盖打针有用吗？打针一定打得好吗？或者韧带松掉该怎么办呢？好，这是问题非常好的。一般我们现在大众所能理解，就是膝盖的打针就是主动在玻尿酸，或者是新的叫做自体血小板血浆 PRP 的注射。但是呢，大部分呢，目前在我们在医疗场所里面给大家执行的这些治疗，不论是玻尿酸也好，这个 PRP 也好，它都属于关节腔的注射。所谓的关节腔注射，我以这个模型为例，就是我们把针呢打在这个空腔缝里面，也就是说，医师在做注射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是没有用影像引导的，它就直接打在这个关节跟关节的缝隙里面。但是我们刚才提到，就是说很多患者的退化性关节炎，很多患者的膝盖也就或者是腰椎的疼痛，是因为这个韧带松弛所造成的。这个时候呢，其实你没有办法从表面的去摸到这条韧带，我们通常会需要高阶的影像，通常是超音波来引导，把这个我们要注射的这个针剂呢打到这个韧带，加强它去修补它。加强它修补它。对。不过潘医师有一些是联合磁共振或电脑断层，好像也照不出来。对，这个是其实非常重要。很多人患者说奇怪，我明明 X 光也做了，电脑断层也做了，甚至这个核磁共振都做了，对，为什么找不到问题呢？这个问题很简单，就是大部分韧带的松弛是一个动态的问题，所以你静静的它不会痛。所以刚才浩怡姐讲的，我爬楼梯、走路，在动态的状况下，这个韧带的松弛症状才会出现。静静的它其实不会引起关节的不稳定，它不会痛。
所以呢，我们必须要用动态的影像检查，比如说超音波。我们在照超音波的时候，探头放在脚上面，然后去动它的脚。如果发现这个关节的松动、移动的位置，因为我的动作而改变，那就表示它是松的。这个时候才能说它是有松。但是如果一个核磁共振，大家知道躺在一个隧道里面，静静的这样照，其实是照不出来韧带松弛的。好，我马上就请潘医师来为姐姐做一个检测。我们先来看看我们浩怡姐的膝盖到底是不是有松动呢？那我们现在做法，一般来讲就是我们会，我们韧带是骨头接着骨头，所以我们在测试韧带松弛度的时候，我们会固定某几个骨头，然后只移动一个骨头。如果这个骨头跟另外一个骨头有相对运动呢，我们就认为它韧带可能是松弛的。我们举几个例子。那我们知道浩怡姐是左脚比较不舒服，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会把她左大腿跟膝盖骨固定起来，然后去动她的小腿。好，如果大家有看到的话，其实是有一点点相对运动，好，有一点点相对运动，所以可能是有松弛。那另外呢，另外一个做法就是我们会给她侧向的压力，好，我们会往这个地方挤。如果发现这个有打开，膝盖打开的时候呢，这个韧带可能是有松弛的现象。好，所以这是膝盖的部分。好，我们请浩怡姐来看一下。站着也可以，站着就是啊，测试腰椎的力量，腰椎的稳定度。好，那我们来看看哈，我们请浩怡姐左脚单脚站，右脚勾起来，右脚勾，对，然后再往后仰，哦，有一点点不太舒服，还是还好，还好，还好，所以浩怡姐还是不要保持的相当好。我们换右脚单脚站，往后仰，还好吗？还好，还好，所以往后这个部分其实没有什么太大问题。那这时候我们要做第二个动作，就是我们转体。转体之后下探，这个动作，转体，然后下探这个动作，好，这个就有点问题了，哦，有点问题了哈，好 ，OK， 好，我们换右边看看，好像是，好，有点困难，有点困难，所以我刚才之前我们知道浩怡姐其实是武打明星，所以她其实在武打的过程当中，训练的过程当中，其实难免会有很多转体的动作，那这个方面如果过度使用的时候，其实脊椎跟脊椎，我们知道脊椎骨是一块一块叠在一起的。在不断的旋转的过程当中，它其实是韧带还是会松弛。这个时候我们借由这样的测试呢，可以大概有个印象，可能这方面是有需要进一步去做评估的。哦，所以姐姐需要做进一步的评估。是是是。那潘医师，刚刚你有告诉我们说，我们就可以打针嘛？对，就是这个部分啊。这个就是高浓度的葡萄糖啊。那我们知道说，葡萄糖本身呢，其实是没有修补能力的。那葡萄糖打在我们的韧带里面，其实是提供身体一个强烈的讯息。那身体在接受到这个讯息之后呢，有这个理论告诉我们，它可以引发一系列的修补反应。所以事实上呢，它只是起个头，真正修补是你自己的身体。所以呢，葡萄糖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治疗，就是它本身是一个信号弹，它不是真正在做治的这个本身没有修补的功能。但是呢，自体血小板血浆又是另外一回事。自体血小板比较像空投物资在受损的地方，它直接给你修补的原料，它就慢慢修补起来。这个就是增强的方式。是。不过潘医师要教大家什么肌肉无力的时候有运动训练。是。这一招好棒哦。好。这一招叫做五项全能锻炼肌力。是。五项全的意思不是它很难，而是呢这五项呢大家全部都能做，不论你是年轻的男女或者是熟男熟女，全部都能做。所以它其实很简单，而且它有一个口诀叫单双单推靠墙蹲。我再讲一次，单双单推靠墙蹲，要有墙哦。对，要有墙。好，我们先讲靠墙蹲这个部分好了。我们先假装我的后面有一道墙啊，然后呢，最主要是训练刚才提到说膝盖，当你韧带松弛的时候，你更需要加强你的膝盖的肌力。可是呢，刚才浩怡也提到说，我们在用游泳来训练肌力的时候，发现它的韧带松弛出状况。所以当你在训练肌的时候，要选择一个对的、安全的，而且呢比较不会伤到韧带的方式，就是固定你的身体。所以呢，靠着墙，慢慢慢慢慢慢蹲下来。大家假装我后面有一道墙，靠着这道墙来蹲。好，每次蹲呢可以10秒到20秒，看个人的能力。所以呢，其实比较不会那么吃力，然后可以起来。那一天只要10次就好，你会发现其实一开始会膝盖有点酸酸的，可是这样的锻炼呢，膝盖的肌力就会增强。而且呢，会受伤的几率可以降到最低。这个姐姐能做吗？靠墙深蹲应该可以，您试试看。好，就靠墙嘛，靠墙。应该就是这样子。对，是，非常可以。我有试过，非常标准。朋友做的比我还更漂亮，真的。是，果然是有武功底。我平常每个礼拜我也会做一下那种老人的瑜伽。是是。我们刚才讲单双单推靠墙蹲，对不对？我们讲推的意思叫做你需要一个伴。
就是你需要一个伴来训练。再来讲我们身体的本体感觉跟保持平衡的能力，也就是说我们可以互推，好，譬如说我浩怡姐站在这边，嗯，然后对于这个平衡能力比较差的人，眼睛要打开来，可是越玩就越难，就是你可以眼睛闭起来，好，所以我们可以眼睛闭起来，然后眼睛闭起来，然后推他一下，推他一下，好，不能倒，就是一直训练我们平衡的能力，在一个动态的力量之下呢，不要跌倒。我们知道说，我们当我们年龄越来越长，到了熟男熟女的时候呢，我有一个非常高的风险，就是会跌倒。那利用这样的一个推的，我们可以从前面推，可以从后面推，可以从侧面推，可以从这边推，各个方向的力量呢都得到稳定度。这个时候呢，跌倒的风险就会大幅的下降。它很稳啊，那是没问题。训练肌力，对不对？就是你身体的控制的能力，控制在瞬间控制能力，有时候。跌倒那一刹那，如果你在零点几秒当中可以控制到身体，跌倒的风险会大幅的下降。好，这个就是大家都能做的。对，就是五项全能，大家全能做。好好，那我们现在讲单双单是什么意思呢？来，我躺下来跟大家解释。嗯，在家里就要有床，或躺在沙发上。是。好，可能对手很多熟男熟女。这样就有点吃力。真的吗？你在踢水的时候，那个韧带松了，你就咔啦咔啦咔啦在磨，所以磨完之后它其实更肿。第一个单呢是单脚正面的抬，就是你可以抬脚，可以 hold 着十秒钟。可这对大部分人都很简单，可是对可能对很多熟男熟女，这样就有点吃力。真的吗？哦，这是单，好，这是单，双的意思就是两只脚抬起来，哦，这个就会有点吃力了。这个比较就是第二个就是双，也可以数到八、数到十都没有关系，好，每天训练，大概是十次，好，如果你一开始不舒服，你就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就可以放下来。如果你的能力更强一点，可以在十秒钟没有关系。这是属于双的部分，刚才提到单跟双，对不对？第三个单呢，就是背后趴着做。哇，趴着。对，学起来。好，就是因为后面的肌力比较不容易训练，所以比较不容易说，像蛙人操一样，就不要做。我们只要单只脚起来就好了。这是第三个单 ，hold 着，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放下来，然后右脚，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放下来，这样就完成我们的五项全能。好，所以我们不论前面腹部的核心、后面腹部的核心以及侧面稳定度的核心，都可以借由这五项全能呢，达到训练的效果。好棒哦！那当然，姐姐30年第一次出现在荧光幕，我们要请姐姐来示范几个瑜伽的动作。你们也是瑜伽高手，年轻的时候运动太多了，有点懒了。那现在开始发现很重要运动，所以我现在开始就每天就有在每个礼拜我就会做一次，双腿啊，自然的平肩，然后配合吐纳。吐气，吸气，弯腰吐气。哇，碰得到。然后双手着地，然后吸气，吐气，吸气，提臀，吐气，吸气。大概每一次做个20-30次，大概我们瑜伽一个系列大概10个动作，那20-30次来全身都是汗了。院长，其实我们在诊间看到很多的长辈，他就是有膝盖退化的问题啊。您要分享一个观念，就是说要适度的运动。好的，其实我想潘医师也会同意的啊，就说当你不是在很急性发炎的时候，你还是要强化膝盖周围的肌肉的训练。好。那这是不管是用这周围的抬腿啦，或者是走路等等，好让它强化，那这样子它才能够稳固。那这个跟刚才潘医师特别讲的那个韧带都是有关的。当你肌肉越稳固，那你的韧带哈，那也是能够固住那个关节，那这个关节当然它退化了，
程度就会慢慢的缓和，那也就比较不会痛这样子。所以我们常常讲说，不是说关节炎就不能运动，反而是平常不太痛的时候就要运动，可是不能太操。我常跟病人讲说，如果你觉得你走十分钟就会痛，那你就要走八分钟哦。好啊，可是你就休息一下，然后再慢慢的往上走，然后每天多几次，然后就把那个耐力慢慢的训练上来。潘医师，刚刚这个姐姐有提到，就是说膝盖是咔啦咔啦响，对不对，姐姐？就是咔啦，就不晓得是不是韧带松弛。但现在是不是银发族都有韧带松弛的问题？他的症状是膝盖没力，然后腰突然像扭到。姐姐是不是刚刚也这样描述？对，其实我之前有注射过，在新加坡医生给我注射过，他说是润滑剂。那是玻尿酸，那是玻尿酸，不同是不是？不一样，哦，那是关节腔注射。后来我用游泳来锻炼，但是我用蛙式的踩水的方式，结果肿得很。非常大，我坐轮椅去新加坡，又把它抽出来。这又回到浩宇姐，其实也她的说法，其实又呼应到我刚才讲的，就是说我们刚才听到她是双轨制，大家都觉得说啊，我膝盖不好，我要做运动，我要加强肌力。可是大家忽略有另外一轨，就是韧带。所以当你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去，没有去想到韧带其实松弛。你在踢水的时候，那个韧带松了，你就咔啦咔啦咔啦在磨，所以磨完之后它其实更肿。所以本来你的目的是要加强肌力，反而让你的症状更重。所以这个时候就要特别两个地方都要考量，是，所以这个症状一定要特别留意，咔啦咔啦的声响，腰像扭到引发疼痛，导致关节不稳定。是，哇，浩宇姐你有食疗啊？你要分享一个养生小撇步，你有这样虫草鸡汤你都这样喝哦？我经常，因为我先生以前都喜欢这样喝，很方便嘛，因为在印尼有佣人啊，他就帮我准备好了那个。鸡啊摆在慢锅里，然后我就准备自己的中药食材，像虫草啦，这个北芪、淮山、玉竹、党参，还有这个枸杞子，有时候摆一下那个红枣啊什么的，换来换去了，加个鸡肉，对，鸡肉就炖这个汤咯，一只鸡来炖这个汤。那小孩子通常就是只喜欢喝汤，那肉的话，因为我有时候想要说，我比较会注意不要让自己太肥啦，太胖，我就会吃肉这样子。不过院长，你的意思是说不能只喝汤啊？那个肉还是要吃的，肉还是要蛋白质的哈。你要长肌肉的时候一定要吃肉，不能只喝那个汤的。是哦。好，我们要听听浩宇姐的歌声，多才多艺，不只会演戏，会写书法，会画画，她出过个人专辑哦，是外婆的澎湖湾。晚风轻拂澎湖湾，白浪逐沙滩，没有椰林缀斜阳，只是一片海蓝蓝，坐在门前的矮墙上，一片片怀乡，也是黄昏的沙滩上，有着脚印两对半。那时外婆拄着杖，将我手轻轻挽，踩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一个脚印是小雨一串，消磨许多时光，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回家的路上。沙滩